联合指挥所各组。随着联合指挥所的指令下达，实兵综合演练正式开始。中老双方组建了联合打击力量，中方编为右翼攻击队，老方编为左翼攻击队，联合对跨国武装犯罪集团据点实施打击。猎鹰，我是山栋梁，迅速前出，对战场实施侦查。中老双方共同派出武装侦察组、无人机组，对敌阵地展开立体侦查，并将情报回传至指挥所。开始射击！接到命令后，火力队迅速对敌指挥所、炮阵地、通信基站等重要目标进行火力打击，利用无人机对火力打击效果进行评估。中老双方向敌前沿阵地发起联合进攻，根据目标信息灵活使用车载火力、单兵火箭筒、狙击榴弹发射器等武器装备，实施精准火力打击。中老双方部队对各自所属人员和武器装备进行了合理分配，行动中利用各自优势相互配合，密切协同，产生了一加一大于二的效果。在后续多重火力配合下，敌火力威胁被成功消除。中老双方直插纵深区域展开打点清剿行动，各攻击分队快速合围，对残敌实施分割歼灭。此次联合演习七分联合侦察、综合突击、强力突破、合力靶点、追剿歼敌五个阶段，采取分布技能、强插快打、合围歼敌的战法，有效地检验和提升了两军联合行动能力。